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OneNote 哈、哦，那您可以直接搜寻一下。不过呢，大部分刚开始用的人会发现一件事情，网址打错，因为这个是1234的一、欸，很多人都写 I know you know， 但是不是 OneNote， 哦 ，OneNote 也是微软有一个那个记事本嘛。对不对 ？Office 里面有一个叫 OneNote， 好，那它有一段，但是它是1234的一啦哈 ，OneNote 点 net， 好 ，OK， 那您连进去之后呢，它其实也有付费方案，不过呢，因为我一直有跟他建议啊，就是说他之前分三个付费方案，但是那个不太合理，那最近已经改调整过，那我觉得其实免费的就够大家使用的，基本上99%应该不可能被他收费，除非是像我这种。我有超过它的上限了哈，不过暂时也还没有收费。好，那您可以从这边哈直接加入的话呢，你有几个方式，一个是直接用 Google 的、Facebook 或 Windows、Yahoo 的都可以。那另外呢，如果说你另外直接单独用你的 email 注册也可以。好，那假设您不想要跟这些所谓的社群账号做连结的话，也可以，比如说我就直接用我的 Gmail 在下面直接注册，那我就不需要先登录这些社群。这样您了解意思哈，所以都可以。那您用这个方式，下面的方式注册的话呢，他会寄一封所谓的认证信到您的信箱，好，那您启用之后就可以用了。如果呢，你刚开始不是真心的，有没有？啊，就是我只是来玩玩的，没有关系，这里有访客登录，有没有？访客登录只是某些功能你不能用而已啦，比如说像我刚刚那些涂鸦啊、笔记的功能不能用，好，那其他的都一样，你也可以用访客方式把别人的加进去。也是可以，好，也是可以哈。好，那比如说我这边呢，我用一个我 Windows 的这边的。好，那么我们登录进来了之后呢，您可以看到它上面哈，一进来其实它就先问你一个问题，这个，它问你的首页要设在哪里？好，首页就是说这个系统进来的首页哈，那你要设在哪边其实都没有关系，以往一般预设都是在所谓个人。就是他比较强调所谓的个人的那个学习记录，好，哎，你这个礼拜啦，这几天啦，学了哪些课程，花了哪些时间，好，放在那。那我是比较喜欢放在发现这边，因为发现那边的话可以看到别人的，就是别人有分享出来的一些课程啊，有公开的，在这上面的课程，您可以选择公开或不公开，跟我们数位学平台一样，好，你要公开就公开，那不公开也没关系，就自己留着就好了，好，好，那所以呢，我平常是在这边，那我们可以来这边看看哦。一般其实我们比较常提到这个所谓的翻转教学的部分哦，像各位我们在这个，我有针对其实我们这个课程我有一个群组啊，您手上不是有那个讲义对不对哈？干单细丁娘嘛，4张而已，但是我上面是有放简报的，在这边哈、哦，来这里有一个那个群组，上面有一个那个群组代码。其实你没有用这个群组代码也可以进得来啊，因为我这个课程是有公开的，好，是有公开，所以你回去找也会找得到，啊，也会找得到哈。那么您看在这边，我先给各位看一下哈，其实还蛮希望各位可以像这样子的。我们上课，你看一下。Hello， 你 ，Maggie， 我 ，Maggie， 他 ，Maggie， 同学们。欢迎所有的 Match 朋友加入 Match 同学会，有什么不会 ？Match 同学会邀你一同来学会。上课如果气氛这么好就好了哦。现在都是我不会，我不会，不要问我哦。不然就是一直低头，叫了也不没有什么反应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其实透过我们所谓的翻转教学，我们当然是很希望说可以改变一下教室的气氛嘛，虽然说真的啊，还是常常会有遇到挫折感，可是我觉得总是没有付出改变就有机会，好，就有机会。那这个呢是一个教育广播电台中午12:30到1点的小朋友的节目，好，蛮吉同学会，但是我觉得其实真的还蛮不错的啊，蛮不错的一个符合我们翻转教学的一个精神。那么您看到，您如果进到这边，我这边一样有任务。我们刚刚可以看到，就是如果是比较属于就是，那种叫做，像我们学习制的这种，就是你会上课比较多周的，
我就会用那个周四的方式去做点。可是如果像这种一次两次的，你这样子可能大家在看这个内容的时候，是不是就相对比较没有感觉？第一周上什么，我管你上什么，我反而会比较倾向就是用这种方法，就是我的任务呢就分成啊，你要看的是大概哪些类型，哪些类型，好，那分得很清楚。哎，我们跟我们研习相关的资料，那翻转教学的相关的概念有没有什么免费的设计素材？教材的类型在 OneNote 有分哪些？那测验类型有哪些？那有哪些学习的相关工具？这样是不是看得比较清楚？如果以研习来讲，就一次的，可能这样是比较容易看得清楚哈。那这个是我们先进来这边看的哈。那么我们刚讲的，如果你登录 OneNote 之后，其实我会蛮建议您可以第一件事情先去看看上面有什么，还不用急着怎么样，急着说哎我就要来马上做了。好，你把它当作，其实老师做的可以把它当作教学的一个工具啊，事实上也可以把它当作一个学习的工具，好，学习工具。所以我会喜欢进到这边发现，那您可以看到我都会，其实我都有分享一些东西啦，好，比如说我们比较常见的这种免费软体啊，像我们刚录影的这上面也有，好，录影的。那所以如果您觉得还不错的，哎，点进来你可以看看，如果你觉得不错的，可以直接从左手边这边有没有直接点就可以来学习，好，这是一种方法。那如果你觉得哎，我想要做笔记的，它的学习有两种，好，有两种，一种就是直接点了就直接看，那这样就等于说我只是看这个教材，但是它不会帮你记录所谓的学习记录，好，没有那个学习历程。那么它还有另外一种，就是右上角有一个叫做什么订阅，有没有订阅？那么有订阅跟没订阅差在哪里？可以做笔记，可以做笔记哈。所以如果说我有订阅的，好，订阅之后您看在这里有没有发现跟刚刚不一样？后面有多一个这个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您看这个教材的什么时间？等于说其实不是只有课程才可以这样用，一般的你看到的它上面的这个所谓的知识也可以这样。那点进去了它就开始帮你计时，那有没有发现跟刚刚画面不大一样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在这边右手边做笔记也好，好，或者是用上面的这个涂鸦，好，这个涂鸦，这样就比较方便说哎，我针对这个我有学习，那我可以把这个记录留下。那如果你离开了，它在上面会显示，因为我现在这个时间不够久，所以这边的话它就没有显示出来，这样您大概了解那个意思了。好，所以如果说哎，您看到别人不错的，你可以用一个所谓的订阅的方式。那这个呢，发现里面有分两种，一种叫知识，一种叫群组。好，群组我们刚刚用的就是这种知识，也就是说哎，别人整理好的一些所谓的教材也好啦，那我就看到我觉得还不错，符合我的需求的，那我就把它当作学习对象，我就来这边直接学习。那这个呢其实还蛮多的，现在其实一些国中小啦、高中甚至大学也，你可以到上面来看，现在还蛮多的，慢慢的越来越多，好，尤其是随着一般他们一直在推所谓的翻转教学的部分，那大家总是也想要找一些工具嘛，好，因为尤其像国中小啦、高中啦，在这个阶段，高中职这个阶段，通常学校有所谓的数位学习平台的寥寥无几，还寥寥无几，比较少，好，所以大部分他们会想要去找一些外面一些免费的，或者像以前可能也许有大家有听过那个叫做那个什么 Noodle 之类的吧，好，只是一般就是用那种开源的那个，好像用的不是很满意，我之前也有用过哈，就觉得在弯道这边还算比较稍微比较就是活泼一点了，好，活泼一点。那这个呢是所谓的知识的部分。那么您如果订阅了之后呢，你看你左手边这里有两个，这两个是应该说这三个了，包括笔记这一个，这是您自己的，好，就是说哎，我可以去看一下我有订阅了哪些知识，我有建立了哪些知识。那群组呢，群组就是我们讲的所谓的班级的概念，班级的概念哈，哎，我今天哪有一个课程，那我的课程里面可能有很多的知识来源，知识来源可以是自己的，也可以是哦，也是别人的。就好像老师您现在上课，应该没有每一个教材都是你自己的吧？不大容易啦哈，除非说您有非常独到的那个见解，或者是说哎您的真的内容很多的。那一般来说，我们可能会有来自不同地方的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些知识的内容把它放到我们的群组里面来，可以是自己，也可以是别人。那笔记的部分当然就是像我们刚刚一样做记录，
所以你可以看到我的笔记这边，哎，这个没有笔记，我看这边的，好。有这里一个，有没有？像这个就是有加上那个扩充工具的，他就把这个画面抓下来，好，就把这个画面抓下来，好，那类似像这样子，那你就可以在这边看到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刚刚讲的，就是我们主要你看知识这边也是一样，知识这里，好，您可以看到，我应该用我的，好，主要在用的给您看一下，好，我从这边进来，您可以看到，其实我现在呢自己建立的。就有25个知识。其实老师呢，待会您如果回去你想要试看看的话，最难的在哪里你知道吗？叫做没有知识，这样有点骂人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其实最难的就是说，因为其实OneNote所有的它主要精神，也就是说你所有的内容其实都来自这个知识，你可以自己建立，也可以是订阅别人的。你看我订阅别人的，我也不见得订的比较少，我订了53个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自己的也有，那你也可以有别人的，那这些呢都可以当作是我的什么教材的来源，也就是我们群组里面的来源。好，群组里面的来源，那你如果没有这些东西，很抱歉，你在这个群组等于是空的，不你家你要拿什么给人家看？好，所以呢，像我这边群组现在就是12个，好，包括我们刚看到的，然后学校的，还有我去外面有一些那个协同教学的，好，在新竹啦、南投。有上所谓协同教学，那我去外面一些研习的，像这个是在那个中正大学的，中正大学研习，我就把它放在这边。好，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你就比较容易用哈。所以刚开始的话，最难的就是说那个知识。好，那您可以先尝试看看，就是我先去看看有没有比较符合您这个教学领域的那些知识，您可以先进去稍微找找看。那有的话呢，就可以把它收集起来。好，收集起来。这样 OK 吗？可以，好，所以基本的第一个那个 OneNote 的使用的方式，先跟老师稍微介绍到。